今天又到了我们要讲故事的时候。那么呢，今天下午的时候，我刚刚做了一个跟立业，它里面还有其他2位知名的探灵家，一个就是探灵王，另外一个就是叫阿浩。那么我们讲的都是一些比较中国传统之类的鬼故事。我在就是 live 的时候有提起说一个关于 witches 就是女巫的故事。好了，今天要带入主题了。那么相信呢，很多人都知道，就是15、16、17世纪的时候，你们都有听说过西方的女巫呢。当时候如果家里有养猫，然后单身，然后到了某种年纪的时候呢，就会被人怀疑她是女巫。然后基本所有欧洲国家都是用放火的方式把他们烧死的，是不是很恐怖？没想到吧？可是那是15、16、17世纪了，就比较可能不是很开放的时候吧。然后呢，至于第一个 Queen Elizabeth I，她是英国唯一一个会吊死这个女巫的。她之前其实她本身是相信这种 witchcraft，就是巫术的东西，所以呢，她其实一直都不是很想就是处这些被confirm是女巫的女生，用一种很残酷的形式去结束她们的生命。但是最后因为群众压力，很多国家都会设法把这些女巫烧死。他被迫就是设了一个法定，就是说，如果你今天被人发现单身，然后又家里养猫，你很大可能就是女巫，所以会被人烧死，再不然吊死。今天我要讲的这个故事呢，其实是跟这种女巫，西方的女巫有关的。那么跟我求助的这位事主呢，他是一个男生，就是非常典型的丹麦人，长得当然是眼睛都是蓝色，头发就是金色这一种，身体还蛮壮的那个。他求助我的时候呢，就是他有一个女朋友，跟他一起了1年多，可是这段时间他们发生一些很奇怪的事情。就是自从他认识了这个俄罗斯女生以后呢，他就开始有好像发噩梦。他是一位程序员，就是 programmer，他自己本身是非常相信科学或者是数学这样子的一个人。可是因为他频繁的发生，算是同一个梦吧，就梦见同一个东西。他就是其他朋友也有提醒他，可能这个女的会有问题，因为他其中一个朋友呢是有灵异体质，然后可以感应到，也是他这一位朋友，因为太过于担心他，才叫这一位丹麦男生来找我。你们懂的，我会讲英语，所以呢，我们就可以沟通的不错。他告诉我，他会偶尔发现他女朋友讲话的时候，偶尔不是他。他原本也不怎么注意，自从他发了一个很恐怖的梦，就是那个梦里面，其实他觉得他应该不是发梦，可是又好像是发梦。他讲有一天晚上，他呢开始感觉到好像有人在抓他的脚，他被一个很长的手指甲刮了一下，然后就腿那边好像有被烧的感觉。他讲到这里的时候，我已经觉得很不对路。毕竟如果你们有看《通灵之战》的话，俄罗斯这个通灵节目，就是他们非常相信女巫啊巫术这种东西。他的女友刚好又是俄罗斯人，我就想到，他可能就是那种 ancestor 留下来的东西。一查呢，发现到很多很恐怖的东西。第一呢，我是要用 it 这个词来形容这个东西，因为它非人类，又不是外星人，总之是一种蛮恐怖一下的灵异东西。大家都知道英语里面是有 he、she、they 这些这样子称呼，it 呢是指可能动物或者是 object 这样子，所以我就用 it 来称呼。当我去刚开始通灵的时候，他是一个戴着一个黑长袍，然后呢，手指甲很长这样子的东西。其实他在还没有跟我陈述他有这个噩梦，好像被东西找的时候，我就开始看他女友的照片，然后我就立刻连接到这个穿着黑袍，然后2个红色眼睛，几乎没有脸，是这个
那个长袍里面是一个空洞，你们可以自己想象到底是什么。就开始很多那种画面呈现给我看，就是大概有13、14世纪的时候，我看到这个女孩的曾祖母，就是 great grandmother，她毒死了她第一个老公，而且她第一个老公是很有钱的。那么我们买人巫师里面呢，也相信就是有这样子的一些存在，就是很久以前，像那种很落后的国家，包括前数年，他们那段时间在西方也蛮奉行这种 witchcraft 的东西。最夸张的是什么呢？我看到这个他的女友在小的时候见过这样子的一个东西，然后我说你女友小的时候应该是见过他，他讲已经对上了，因为呢，我女友曾经告诉我，她觉得她自己小的时候发生一个很恐怖的事情，就是她有一天去到曾祖母的家的时候，应该是婆婆，应该是从她妈妈，就是那个女生的妈妈那边过来的，然后她就进去厨房的时候，看到一个黑色长袍很高，然后看到眼睛就是两粒很红色这样子很 evil looking 的东西，然后他手指这样很长，就是叫他过来这样子，然后他当时候只有10岁，被吓到晕倒。他醒来的时候，他家人就觉得他可能是太累，或者是着还是什么，因为毕竟是小孩，然后也不懂什么原因他晕倒。可是他一直有那个画面，到现在他差不多已经20多岁了，对。然后呢，最恐怖的是什么？就是这个家族里面呢，所有男人，就包括他的公公这些一代的男人，凡是男人在这个家族，都会好像离奇死亡，是不是？听到这里有点像通灵之战这样子。然后很多人呢，到现在可能会说这个是一种西方的诅咒，其实不是，在我们马来巫医里面也相信，就是当一个所谓的妖啊精啊，或者是 it，我们 call 他还没有变得能量很强大的时候呢，他需要用一个人去祭祀。这个前夜的人就是他这个 great grandmother，在13世纪的时候，就是把她老公毒死的那一刻开始。他所有这个家族的女生都会通过他们的 DNA 和血液来承受这一个这样子的一个 process。不是有这一个体质敏感的朋友告诉他，你这个女友很有问题，就是要小心。你要是不信我，你就去问 professional opinion，就找到我。他就说这个女的告诉他，就是可以用一些可能盐啊、sage 啊，就是砍醒的东西，就是可能可以保护一下你自己。结果呢，这件事是他女友不知道，但是有一次他在晚上的时候，突然间坐下来，眼神很 evil 的跟他说：“看，我知道你找人来解决这个问题，或者是你开始有跟别人说起这个你奇怪的梦，还是怎样？他讲你是不是偷偷背对着我做这些东西？就他想，怎么可能他会知道呢？因为他根本没告诉过他，是不是很恐怖呢？然后呢，我当时跟他通灵的时候，我是看到什么？第一个印象最深刻的，就是我走进一个黑色很暗的森林里面，然后我看到很多棵很奇怪，就是枯树的时候 life in this forest 这样子讲吧，就是那些植物都是好像枯死了，然后我看到这个树那边的中间好像有个人头 stick out 样子，突然间就是这个它就跑出来，然后我一眼望上去的时候，我看到哇，好大一个东西，然后它的手指甲又很长，而且它的手指甲好像有点像枯枝这样子，很难形容，就我有点被吓到。然后我知道他可能觉得我要又做 cleansing，像他另外一个朋友这样，我说，哎，对不起，我真的没有要做什么，你们家族的事情我可不管了。主要呢，这个男生来求助我，只是想做一个沟通，就是看你有什么需求。然后他就说，他这个女方的家人已经签署了某种合约，然后他们家里的男人都是这样子
会慢慢的生病或者是怎样走掉，再不然意外，他每一世就是这种每一代里面的人都要献祭一个男的。讲到这里，我就觉得哇，这个男的有点危险，可是他又蛮科学的一个人。他只是听了我的解释，就觉得哦，你就是有好像对上很多东西是我没有告诉你的。我就跟他说，如果要处理这个 it 的话，啊，就算是我们巫师里面也是就要用到一段时间，然后你女友可能也要配合。其实他有跟我说，就是他的这个俄罗斯女友呢，有时候清醒的时候，或者是在某种程度他没有被影响的时候，他有讲过，我觉得自己有些或者是哪里不对劲，我很想就是好好跟你在一起，然后做点什么的。就是他觉得这个女的有点无辜，这个一呢，他会保这个女方的所有子子孙孙都有钱。这个俄罗斯女生她在伦敦住的，她的年纪算是有钱，然后她人缘也非常好，可是她长得不是特别漂亮。她这个东西呢，如果是说给女方的话，老公死了算了，就找个新还是怎样？这个女的她可能已经经过了很多代，然后她也比较开放年轻的思想吧。她就有说起她就是她的姨母啊那些有一两个就是做这个 witch 的东西，然后她隐约感觉她下一个就轮到她自己，她不想做这个，觉得这个男的几乎已经被她迷惑了。其实她能够拿这一份勇气来见我，就是做这个 communication，去确认这件事的时候，可能这个男生他自己本身有一个 spirit guide，他的 spirit guide 是他的 grandmother，就是他的 grandmother 在保护他，所以就是在某种程度上是他 grandmother push him，就是找他的这个好友聊，然后可能聊完过后，他觉得他很想跟我就是了解这件事，可是他的这个脉 not strong enough，就是继续做这个 cleansing，因为这种要 break 这种 bloodline 的东西是棘手，而且时间用到蛮长，我们做的人也很辛苦。那到时候他讲他需要考虑，然后就没有了下文。我其实暗地里面是非常开心，因为我觉得呢，就是我要跟我的这些小师姐们去做这件事的时候，其实我们还要掺和很多东西，然后就随缘吧。他没有想到要继续，那就 OK，因为他讲他最终还是相信科学。然后我说啊好，没问题，all good，all good，mate。就这样子的一个故事，相信很多人觉得这也没什么。可是当我讲起这个个案的时候，跟我小师姐分享的时候，她就讲我们门派里面就以前出现过一个女生，也是类似个案，就是她的家人女生永远是很 popular，然后有钱有地位有势这样子，可是男生就很奇怪了。他们会离奇死亡，要不然就得病。她有讲过，她的姨妈就得了癌症，然后突然间她的癌症就好了，然后她老公就死了。到最后的时候，她跟我们学习的这位女生，她也没有再继续，因为她那个东西太强了。其实，就算我们要帮助这一个丹麦的男生，It's very difficult，就是他要配合，他女友也要跟我们配合。可是他女友就是好像偶尔会被这个一上身这样子，会跟他讲一些 threatening 恐吓的话。你是不是去找人做什么奇怪的仪式？没有告诉我。然后他会用一种很 evil 的眼神去警告他。我觉得这个已经是很大的 sign。我到最后的时候，我是问这个男的，你是想要继续跟他在一起吗？他说，Yeah, that's what you do for love, which I don't blame him。可是我跟他讲，这样他需要清理，然后他讲好，我考虑吧。也许机缘还没到，或者是我们并没有缘分，或者是他那个意太强了。讲真，我看过外国人很多的那种奇奇怪怪的 ancestor 的东西，可是像这样子的一个状况哦，怎么说呢？就是从俄罗斯那些
很 believe in witchcraft 的这个战斗民族的角度来讲呢，我是觉得这种东西是很难割舍的，因为已经很多代了。你们想象一下，从13世纪到现在，除非有一个就是 born as a warrior。If not，就是女方会一直好下去，男的那边就很大的问题。我那时候跟他的这位好友谈起的时候，我说，我知道为什么你很担心他，可是他现在算是已经被诱惑还是怎样？不无论如何，就是这个东西是很难除的，他们会一直延续到下一代，甚至乎你懂，他们那些走掉的男人，其实我知道他们去了哪里。就是刚刚我说的，我进去这个枯掉的森林里面，那些树生有人头的那些男人都跑去那边了，就是他们已经被 trap 在那边了。就今天讲起这一些东方的中元节啊，然后有什么要顾忌的，其实在西方也有类似的东西的，所以这就是为什么很多时候在15世纪、16世纪的时候，如果你被人发现是 witch 的话，就给人烧死，再不然 hang to death。我觉得就是英国的 Queen Elizabeth， 她已经算是很人道，就是有大部分的这种 witch 呢，其实是远亡的，然后他只是把他们关进监牢里面，因为他自己本身也是有一个占星的 tarot card reader 类似这样子的一个策略师，就是你们讲的可能左相啊这些，以前我们中国人讲的prime minister 之类的，所以他很多时候是并没有把这些 witch 不像德国、法国这种国家直接赶尽杀绝，然后把你活生生的烧死。我觉得这个是我做过外国人的个案里面比较特别的一个个案，因为毕竟还蛮恐怖的。其实我做过几个外国人的个案里面，其中有一个也是有类似的，这一个故事只能下次再讲吧。然后这个星期中元节，希望大家都平平安安，然后没有太多的这个奇奇怪怪的灵异事件发生，然后你们心不要慌。就是要用敬畏，觉得这些众生都蛮可怜，然后就尽量多烧点东西给他们拿到，还是怎样，送他们去更好的地方。我觉得如果你有这个意念的话，那你也不要太担心自己会撞鬼啊这些邪的东西。我相信一切都是缘分吧。就像这个男生他跟我们没有缘分，我们也处理不到他的个案。不过经过我2次跟他对谈的时候，其实我觉得他的问题有点严重。虽然他身体健康，他非常的 fit，but however， 我觉得他精神上已经受到某种的 disturbance。毕竟他不止一次梦见这个 it， 其实过后还有2、3次，就类似这样子的梦。就其实他当时候跟我讲。他被抓的时候，我讲是不是过后你觉得你的脚好像被烧那样子的？因为我跟他通灵的时候，我就有这个感觉，就是我觉得如果那个他去找我一下的话，我会有一个好像被烧的感觉，我就觉得它是太古老的东西了，我也不知道要怎样称呼它。总之，我见到他的时候，我就跟他求。I'm coming with peace, and I just want to transfer your message to him. I have no wish， 就是要对你做什么。毕竟你是一个这么古老的东西，或者真的是要开战的话，我觉得是肯定会耗上很多东西吧。所以我只是跟他说，我通完灵了，就走吧。然后我跟他通灵2次过后呢，like I think he will just continue to support her and。被诱惑这一种，好吧，今天这个故事讲到这里，下个星期再见，拜拜。You should bet on me, like I'm Apple in the 90s. You should bet on me. Gonna wanna get behind me like I'm 23. Before Nike was on Nikes, you should bet on me. You should bet on me. Like